当心嘛，后来记得。主上帝，阮搁一遍伫你面前拜你，祈祷，愿你圣心即时进入阮每一个人的心里，会当互阮无论是听的甲讲的，拢会当得到造就，得到利用。万能的祈祷是奉靠得胜罪啊，所有的求。感谢大家平安。今晚会当和大家做伙来分享这段信息。透过咱一开始的时阵讲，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基督徒常常见面的时阵，拢用平安做咱的小酒问的一个开始安尼啦吼。通常是不管咱的心内偌济烦恼的，就是阮偌济心事，啥人知？当有人甲你讲平安，你嘛做自然甲讲平安平安平安。真少听着讲我即摆无平安安尼啦吼。总是咱真正敢有考虑到，咱敢真正有即个平安？咱敢真正有平安吗？人伫即个心理学家的角度来讲啦吼，伊讲人有足侪基本的需要啦吼。首先是维持即个性命的即个需要，就是上基本的需要就是食，就是啉，就是困安尼啦吼。维持伊正常身体运作的即款的需要，伊讲这是一个人伊本性的一个反应，所以自细汉免人教，伊家己就会晓安尼啦吼。所以若一个红婴仔，伊若一开始腹肚枵，或者是伊想要困的时阵，伊安怎甲反应？就哭。即个无需因即摆就知影啦吼，就是用哭来反应安尼啦，用哭。哭偌大人知影讲我需要帮助，因为囡仔可能无法度家己去喘起来，就是你哭的时阵就是讲爸爸妈妈你紧来，我腹肚做枵的，爸爸妈妈你紧互我去困，我嘛就爱困安尼啦吼。然后你继续满足到即个基本的即个身体需要了后咧，过来就是安全感甲疼的即个需要。安全感才是疼的需要。咱顶届来时阵讲到疼甲被疼，咱就是爱互上帝来疼的即个需要。搁一边讲着讲，安全感也是一个人类一个真大真大的需要。我印象中我细汉的时阵，我搁有顶悬搁有2个哥哥啦吼，因比较较大汉，所以因拢做好打，我这人较无打呢。所以定定阮细汉爱伫厝里咧看电影是啥物时阵，因拢足爱看迄种杀人放火迄种啦，迄个画面足血腥的迄种啦，因足爱看。我著看着咧，我著足艰苦的安尼，因为我个人将来就是要做律师安尼，所以我自细汉就特别爱看这个吼。看着迄个画面的时阵，图面的时阵，我著迄感觉拢困袂去。困袂去安怎？我著枕头仔摸咧，著暗时著去找阮爸爸妈妈困啊安尼啦吼。所以一个人一定有伊安全感的需要，迄著是防疼一种需要。有人讲，若到你即个层面的时阵，就是甲咱宗教信仰着做有关系啦。因为伫即个世界内底，有来人讲，即个世间足侪正面的宗教，咱讲正面的宗教啦吼，拢是咧帮助人会当勇敢去面对人生的苦难甲困境，然后提供人会安怎来得到平安的一种方法。有人讲，世间的宗教大部分拢是安尼，包括咱基督教就是安尼。当然，我讲的是，头仔讲的是较普遍性的宗教啦，比如讲咱讲的佛教、道教咱的民间信仰等等。虽然咱的认知有真大的差别啦吼，伫即个佛教或者是道教，因是主张安怎，因爱家己修炼，超越人的极限，互人会当安怎脱离即个轮回的即个阶段啦吼。咱基督教讲的上大的差别就是在于，咱无可能超脱即个阶段，咱永远安怎做就是人。咱袂有一天变耶，咱袂讲身躯来我第5代我就准备要后1代我就要做耶稣，无可能的即种代志。咱永远就是人，咱会当得救是在于主耶稣的本身。所以我今仔毋是要讲啥物人对，啥物人毋对的代志。我今仔要讲的一项事就是讲，咱拢最要紧一项问题，就是要靠着即个宗教的生活的力量，互咱的性命得到平安，这是一个最普遍的代志，是每一个人拢有即个渴望。毋是干那咱基督徒，你看遮个人拜甲安尼、信甲安尼，因嘛是想要得到啥平安的。有人讲因要得到钱，有钱是为着啥平安。所有人拢做望要得到一项事，就是平安这个字。那什么是平安？希伯来文讲shalom shalom。耶路撒冷咧讲，耶路撒冷称作平安的城。以色列人经过所有的战争困苦流离。以色列人就是会当得到一个平安这个字，因认为讲平安就是啥？
就是耶和华赏赐人上好的福分。因毋望咱得到平安，总是伫根据历史的记载内底，耶路撒冷拢总为过50几届，互人北族的国家征服过36届，这是耶路撒冷的经过。当初当中阁有10摆伊整个耶路撒冷城拢总互拆毁啊！这是以色列人的经历。咱会当简单来下一个定义，平安大概的感觉就是讲咱会当伫一个环境内底，咱毋免感觉烦恼，咱所要紧的代志。咱所要紧的代志，咱会当有把握，咱毋免烦恼，就是一个平安的一个境界。有一个笑话是安尼啦通常应该大家拢有听过啦一个咱女朋友交往足久啊拄仔交往的时阵，查甫的拢足体贴的，拢送一个查某转去安尼总是交往久来嘛会忝嘛会神安尼啦所以到有一天两个人共款去看电影真暗要转去的时阵。即个女方当然嘛讲，男朋友会当足体贴，甲送一个安尼甲驶车甲送转去一个安尼莫互伊讲一个人坐公车转去行咧街仔路佫暗佫惊安尼真可怕安尼啦所以就甲查甫驶来讲不要转去啦，不要转去啦查甫就做认真，不要紧，你生做出平安。当然这是笑话啦，我是讲，咱咧表达的意思就是平安是有时咱认为讲即件代志。毋免咱来烦恼的意思，平安就是即件代志，毋免咱来烦恼，因为过去的经验、过去的历史甲咱讲，即个毋免烦恼，因为咱可能有把握，咱就会当有即种平安的一个感觉。那安尼咱咧烦恼啥？咱伫即个世界内底，咱咧烦恼啥？咱咧烦恼太济啦。我会记哩早期有一个歌星，咱唱台语诗歌，毋是诗歌，唱台语歌叫做陈雷啦。应该大家拢有听过这个人有一首成名曲啦上出名的歌叫啥？欢喜就好有啦，我看到有人知啦，欢喜就好。内底有一段歌词安尼讲，伊讲规工嫌车无够拍，嫌厝无够大啦嫌菜煮了无好食，嫌某伤歹看驶着好车惊人偷，大厝歹摒扫食好安怎？惊血压高水某会对人走安尼啦简单来讲，只有所有生活的产品，只要咱有一点仔无满意，就会当互咱烦恼，而且烦恼到袂困去。人一生就是安尼一直烦恼，一直烦恼，一直烦恼。甚至咱阁有一个更较大的烦恼，拄拄讲的烦恼拢是小可烦恼尔，因为迄咱还阁有机会通控制，咱还阁有机会通把握，还阁有一个更较大的烦恼是咱无法度把握，是咱无法度控制，就是死了后的烦恼。死了后，毋是咱通把握，毋是咱通控制，迄个较通烦恼。毋是烦恼讲咱个别是要安尼去洗款代志，因为咱管袂着。是死了后要去的迄个所在，到底是安怎，咱毋知。死了后，迄个世界是安怎，咱毋知。因为迄是咱头仔讲的，无法度把握，咱无法度控制，所以咱会去烦恼。所以咱每一个人拢想要去到迄个极安乐的世界，伫迄个所在，咱会当个无烦无恼。永远的快乐，永远的平安。这是不管毋是基督徒，拢望足想要去，只是咱讲的讲法无共款那照这个佛教因的讲法是西方极乐世界啦，咱的讲法就是要去天堂。这是咱更较烦恼的一个代志。无共款的宗教，咱的路途可能无共款，但是咱要去的目的，拢是共款的所在。你看这拄仔讲的，咱想要去的所在，拢是共款。这个去这个字，就真大的学问啦。咱今仔的题目叫做来去之间。若讲到这个去的意思的时阵，咱讲咱想要去到迄个所在，代表什么意思？代表咱即马无离遐，咱即马就无离遐嘛，也无咱袂去啊。因为咱若离遐，咱就袂去迄个所在。所以拄仔讲，咱拢想要去迄个极安乐的所在的时阵，代表咱每一个人拢无离遐。也表示咱所处在即个环境内底，实在咱有可能有痛苦，咱有可能有悲伤，咱有可能真侪代志要搁咧互咱烦恼。这是咱现在的处境，这是咱的世界。咱一直设法要找到一条路会当去。若是拄仔讲的，其他的宗教会甲因的信徒讲，过来修炼，有一天你就会当超脱，你就会当跳脱即个轮回的所在，你就会当发现迄个所在你安怎去。
但是问题是真趣味，连教伊要安怎去，迄个人也是伊面头前讲的，所以连伊嘛无去过。实在是安尼，伊嘛无去过，但是伊教人讲，你著爱修炼，有一天你著会去啊。但是安怎去，其实我嘛毋知。独独伫咱今日看到咱的圣经的时阵，圣经内底讲甲真无共款。除了主耶稣伊本身以外，无有一个宗教领袖敢安尼讲，伊是对爸迄边来。圣经内底讲，我来，我的意思是主耶稣。伫约翰福音16章18节咧讲，耶稣讲：我对爸出边出来到即个世间，我佮即马佮要离开世间到爸迄边去。兄弟姊妹，我拄则讲，咱拄则讲去，即马主耶稣伊讲来，来的意思啥物？就代表主耶稣本体无伫遮嘛。啊无主耶稣袂讲我来啊，我讲我今仔日真欢喜来到人公教会，因为我毋是人公教会牧师，我才会来啊。那食牧师袂讲今仔日来人公教会这礼拜。所以主耶稣讲我来的意思，就是表示主耶稣本身并毋是伫即个世界。那安尼主耶稣要来创啊？主耶稣要来创啊！圣经即边，咱若对整个福音书真熟悉，咱知影主耶稣要来创啊。伫马太福音18章11节，主耶稣讲：我来是因为要拯救即个世间失丧的灵魂。耶稣会当为着要互咱有即个机会，共款做伙去到迄个极安乐的所在。所以主耶稣佮讲：我就是道路，我就是真理，我就是活命。若无透过爸，就无人会当到伊遐；若无人透过主耶稣，就无人会当到爸迄边。咱每一个拢一直找一条路，会当到爸迄边去。总是主耶稣伫遮清清楚楚甲咱讲，伊就是迄条路啦。只有透过主耶稣，无咱无法度去。咱佮安怎修炼？咱安怎控制咱家己的身体？控制家己的欲望，总是若无借着主耶稣伊本身，咱无法度到爸迄边去。而且即个来甲即个去，是过去2000多年来真侪见证人共同咧讲的一项故事，就是主耶稣伊真正捌来过即个世界，捌真正死伫即个世界，也真正搁活伫即个世界，总是伫即个时阵倒去到爸遐。毋茫咱也会当找到即条路到爸。所以伫即个来甲去的之间，这就是主耶稣咧甲咱讲，只有照着主耶稣的本身，才会当到爸边。我佮分享一个譬如，一个故事是安尼，因讲有一个出外人安怎，咧行路，因为无说哩，啊可能喙焦啊是安怎啦吼，总落落一口井内底，啊即个井足深的，啊伊壁佮安怎足骨溜安尼啦吼，啊所以爬半，伊安尼爬半步啊，咱爬安尼爬，拢爬袂起来。后来伊想着讲啊。好佳哉！我今仔要出门的时阵，我所有的装备拢炸焦整啊！我就是准备要去爬山，所以我内底有足侪爬山的即个器具。哦，啊伊就对伊的牌仔内底摕一条足长的绳啊。伊讲，我知影若将即条绳啊绑伫外口的树仔的时阵，安尼我就会当爬即条绳啊安尼爬去。你讲这敢有可能？伊即摆人伫倒位？伫井内底，伊无法度绑迄条绳啊，所以下场就是。伊虽然摕到即条绳啊，但是伊无法度绑伫外口的树啊，所以伊也伫安尼看到迄条绳啊，无法度就是无法度。慢慢伊就明白一项事，伊用尽所有的办法，伊就是无法度出去，伊就是困伫即个，伊就是互限制伫即个口井内底，伊无有迄个能力会当脱离即口井，所以只有伫伊还阁有困难的时阵，大声嗷叫。有人伫顶悬经过无？有人伫顶悬经过无？救人哦！只有大声嗷叫啊，救人哦！拄好，即个时阵有一人经过，听到内底咧发救命声，然后一个看，哎呦，哪有一个人伫内底？所以伊就随时去边仔找一张绳啊，然后放伊一个树仔内底，对落去，然后甲揪起来。因为兄弟姊妹故事到遮到一个段落，但是内底有真趣味的一个意义啦吼。当咱徛伫即个井内底的时阵，咱想要去到外口，咱想要去到即个极安乐的所在，总是我讲安怎做，咱拢发现咱做袂到，咱无迄个能力。就算讲咱有真侪装备，咱有真侪困难，咱伫即个世间趁真侪钱，咱真有才调即个世界内底，但是咱敢有法度去？无就是无啦，因为咱现主时就是迄个井内底。
咱掠做咱会当靠咱的修行，会当脱离即个罪的限制，但是无法度，就是无法度。所以即个时阵需要的是外口的拯救的力量，也就是主耶稣亲身的拯救，参像迄个过路的人，然后对顶面放一条绳仔落来，咱才有即个机会。所以主耶稣伊本身是伫即个井外口，伊讲我来即个世间，尤其是主耶稣亲身，伊毋但是放绳仔来，伊佫亲身对着即个绳仔来，是对着即个绳仔，共款互咱伫即个井仔底内底，甲咱三角交配。有一天，咱会当共款对着伊，靠着伊的力量，咱会当出去。伊已经将绳仔绑好势。也就是甲讲一遍，伫即个世界内底，除了主耶稣本身，无有一个宗教甲讲，伊是对水爬迄边来，也只有对爬迄边来，才知影方法，才有即个力量，才会当带咱脱离即个限制。当咱用尽一切方法、一切能力，甲咱的生活、甲咱安排处事，拢妥当、拢安排甲无问题的时阵，咱掠做咱已经会当拥有一切，会当拥有即个平安甲安全的时阵。咱有时啊，咱的生活来上亲近的迄个灵魂的迄个渴望，永远住咧后头，因为咱知安尼无够，安尼无够，咱真正需要的迄个平安是生命的平安，毋是外在咱趁偌济钱，咱的生活过了偌好势，咱的囡仔偌有将在，毋是即款的平安，是咱真正咱的生命要行到倒位的一个正固的一个。所以咱会惊，咱若有一天离开，咱的性命到底要为倒位去？咱不断咧往一个极安乐的所在去找找。总是今仔日主耶稣咧甲咱讲，伫今仔日经节内底，伊讲，伊会互咱的平安。即个平安毋是世间咧互咱的，即个平安是主耶稣的亲身互咱的。所以主耶稣已经将即个锁仔藏伫咱的眼前。这是主耶稣要互咱的平安，伊指引一个方向，知影甲咱讲要安怎去，才会当去到迄个所在。所以，当这个锁仔对顶悬对落来时，头拄我跟老师朋友讲，咱必须要安怎做，才会当得到拯救。真侪时阵，咱的这个主耶稣救命的锁仔已经藏伫咱的眼前啊，咱要安怎做，才会当得到拯救？我想有一个足重要的动作，咱一定爱注意，就是咱来伸手去甲这个锁仔救回来。咱来伸手去救呢，可能爱放伫身躯顶，然后可能是互扭起，或者是咱来骨力爬起。就是咱爱有即个动作啊。咱知影救阮的锁仔已经伫咱头前的时阵，咱毋是看咧讲哦，救阮伫遮，到落地来，那安尼救阮，甲咱就落地。救阮的锁仔伫咱头前的时阵，咱的动作是啥？就是爱去救嘛，就是爱去救即个锁仔。有时啊，咱佫会想讲啊，我内底苗佫有一条锁仔，我想要永远要靠伫我扎来一条锁仔，因为我知影我的锁仔是安全的。因为外口顶悬对落来一条锁，我毋知伊到底有放我安了无？我毋知伊即条锁仔到底会当放我即个8几公斤的人无？我毋知啊，我会惊。有时啊，有人对救阮永远是即种态度。伊永远会惊救阮，救阮就算讲伫伊的面前的时阵，伊永远毋敢去扭掉迄条锁仔，伊永远毋敢冒险起来换一个锁仔。总是，迄是因为咱佫想要挖靠咱的能力，咱佫想要讲单看有6条锁仔，单靠会当靠咱的功去负无。总是咱若知影，只有靠着主耶稣伊本身的时阵，咱就爱将咱的一切愿望拢寄落伫主耶稣的本身，因为。咱若无真正去体验、去扭即个救阮的锁仔，那安尼真正的平安、永远的喜乐，甲咱一点关系拢无。伊就是一条锁仔伫遐尔，咱就是伫遐看到真侪人伫遐已经爬起啊。因为足侪前辈甲咱讲，即个救阮锁仔是真正的，但是咱毋敢，咱就是伫边仔看。安怎看？我敢要去，我爱去，安怎看？较慢的再来去。但是等到什么时阵才会来？总是有一天连一个锁仔拢无的时阵，咱袂安怎样？所以今仔日主耶稣伊本身已经对咱每一个人拢藏着即个救恩的锁仔，等咱伸手亲手去甲摕起来。即个摕的动作要安怎？就是你若手头已经摕了物件的时阵，你若无大声放手
你就我都去揪一条救恩的绳啊。你若地安安讲哦，我的绳啊最重要的，我的一切拢最重要的，我的所有即个器具拢最重要的，我要阁想要靠着我的器具来去得到救恩的时阵，你会发现你的手就无空间去揪一条救恩的绳啊，因为你的手拢地条着你家己的。所以咱刚看到即个绳啊对落来，总是犹原徛伫遐，还搁咧惊讲伊到底有别安无？伊到底有别个好无？还搁咧怀疑，亲像多马共款，多马亲身见过主的人，伊犹原咧怀疑主呢，讲你到底是真诶，佮我是假诶？伊犹原咧怀疑啊。有最后咱可能会选择讲啊，莫救好啊，伊会惊爬到一半，佮摔落来佮较惨。哦，无爬无代志，爬到一半摔落来佮较痛。所以犹原留咧继续想办法。有真侪人会惊，所以这个时阵需要就是信心的功课，就是挑战着每一个人的信心，相信咱的主愿意而且乐意救咱脱离迄个罪的即个控制，脱离罪的即个限制，会当离开即个罪，到伫迄个极安乐欢快的世界。伫早前圣经安尼甲咱讲，伊捌安尼救赎以色列人脱离埃及的时代。伫新约时代，主耶稣也本身拯救过安尼需要的人。伫咱的现今的世代，伊有愿安尼来拯救大生的人，也要拯救今仔日的你甲我。咱敢愿意安尼来试看卖啊？愿意放手放掉咱会当计是会当救咱的代志，会当互咱有安全感的代志，然后专心来归向主耶稣基督，来相信伊的拯救，来倚靠伊的拯救，来倚靠伊的。若是你愿意，我恭喜你，因为你就是一个无有本的人。咱伫即个教会状况内底，咱看到有真侪人已经努力咧爬着对着即个绳仔咧爬，但是还佫有真侪人咧中途，还佫有真侪人咧烦恼。但是我要讲的，头仔有讲，爱注意哦，敢若有即个方法会当救咱，敢若有主耶稣基督即个绳仔救恩的绳仔，会当救咱脱离即个世界。会当进入迄个极安乐的所在，咱搁来回想一下，咱有偌年想要去到迄个平安、永远无烦无恼的所在。假使讲你若回答讲，我现在就真好啊，我就无需要，我即摆一切拢真好，一切拢真顺利，安尼我徛伫原地就好。有安尼的人无？绝对有啊！即个世界即款人介侪啊，伊感觉我即摆已经真好啊。但是我梦的是。你会当用你的心肝体来共款，你的性命的较无是啥？当一切遮个拢会，遮个世间的遮个代志拢会变化的时阵，咱会当把握无久。咱会当对现在即个世界物质的物件，你会当把握无久。咱永远拢会面对上落尾即个问题，就是性命到底咧伫倒位的问题。恁兄弟姊妹，今日你主耶稣已经将即个救恩的绳仔对倒放伫咱的头前。只要咱愿意先放手，然后去揪一条救恩的绳仔，你敢愿意安尼做？主耶稣讲：“我来是要找失丧的人。”主耶稣讲：“我就是道路、真理、活命。若无借着我，无人会当到爸遐。若无甲上帝同在，主耶稣的救赎，然后咱一切平安拢是虚假的。弟兄姊妹，平安。”愿咱拢会当伫上帝所想的平安内底，得到永远的活命。咱做撒加阿教来祈祷。主上帝，阮搁一遍伫你面前拜你着阮的祈祷。主愿知，你已经将救恩赏赐伫阮的生命中间，等待阮去领取。总是主求你，互阮搁有更较大的勇气，会当来跟随你的旨意。阮知你爱阮跟随你。你爱阮放掉阮一切所倚靠的来跟随你，主，总是阮有时会惊，阮有时为着即个世间的代志颠叛，阮会袂记得了你。主，求你互阮更较大的勇气，更较大的气力，会当互阮知影，主，阮只有倚靠你，阮才会当得到真正的活命，甲真正的平安。我为着这献上阮的祈祷，靠主耶稣名求，阿门。